我们来看一下，无论家里的报废电脑或者是报废的电饭锅上面的这条电源线不要扔掉。其实呢，我们只需要用剪刀从中间给它剪开以后呢，它的使用价值立马翻倍。首先呢，我们先找到这个电源线中间这个位置，然后呢，我们用这个剪刀把它先剪开。剪开之后呢，我们分别把这两端给它拨出线头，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电源线，它这个两头呢，这一头是一个3相插头，另外一个呢是品字插头。其实呢，这个3相插头在生活当中用处是比较多的，而且这个品字插头呢，它在生活当中有一些特殊的功能，有很多朋友不知道。今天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这两条线它在生活当中的用处。首先呢，我们先把这条线给它拨出线头，像这个电脑上面这个电源线或者电饭锅上面的电源线，它这个内部呢都是有3条线。我们拨开后呢，来看一下，这里面看一下，有一条棕色，一条蓝色，然后还有一条绿色，也有的是一条黄绿色。像这条线呢，就是它的地线，然后这2条呢，就是它的零线和火线。然后呢，我们分别给它拨出线头，3条线一样都给它拨出来。拨好以后呢，我们来看一下，首先先把这个线呢，给它像拧麻花一样，给它先拧一下。拧好之后，然后给它对极、对折一下，3条都一样。对折好以后呢，我们首先用这条线可以做什么呢？我们看啊，家里的插排，如果买的插排不带电源线，或者是插排上面的插头坏掉了，我们呢其实就可以用这条线给它接上去。然后呢，这个线呢，因为它是3条线，有地线，所以说接在这个插排上面是非常安全的。它要比一些2线的这个电源线也好用，因为它没有地线，所以说没有它更安全。我们把它接在这个插排上面，使用的时候就非常好用了，是吧？还有另外一个作用呢，我们也可以用它来接家里边电器上面这个电源线。首先我们看啊，我这有个电水壶，这个底座啊，上面这个插头呢，我们看啊，已经都烧坏了。像这种情况呢，我们其实呢也可以把这儿给它剪断，然后呢用同样的方法就把这3条线给它接上以后，就可以用这个插头来继续使用这个电水壶了。这个电源线看一下它的内径是非常粗的，所以说使用的时候也非常的安全。然后呢，给大家再分享一下另外这部分品字插头它在生活当中的用途。首先呢，我们也是一样啊，先把这边给它拨出线头，同样的方法也是一样，把这3根线我们都给它拨出来。拨好线头以后呢，也是按照同样的方法，然后把它拧麻花一样，拧好之后还是一样，把这个头这部分呢给它做个对折。然后呢，我们可以仔细看一下，刚才没有注意，现在我们仔细看一下这条绿色的线，其实呢它是一个花颜色的线，中间是有一个黄杠的，这呢就说明它是一个地线。然后呢，我们给大家分享一下，像这种品字插头，它在生活当中它的一个特殊妙用啊。首先我们还是一样啊，可以先把它接在一个插排上面，打开这个插排盖之后呢，在这样的接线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一下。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上面的3个接线单子上面都有标注，这儿是一个地线的标注，然后这儿一个 L 一个 N， 在这儿接线的时候一定要接对，不要接错。如果接错了之后，这个是不能使用的。我们把这3条线分别给它接上去，这条花颜色的线接在这个地线上面，然后棕色的线接在 L 上，蓝色的线接在 N 上面，分别给它拧紧螺丝，一定要拧牢固。拧好了之后，然后呢把上面这个盖子给它扣起来。制作好以后呢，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就是这样子的。然后像这个品字插头呢，它不单单只有这一种作用，其实呢它还有另外一种作用啊，比如家里的电动车充电器是吧？我们看一下上面插在电瓶车上面的这一端呢，也是个品字插头。有一些情况呢，经常给电动车充电的时候经常插拔的时间长了以后呢，这样就容易出现松动、接触不良。其实呢，我们也可以啊把它给剪断，把这条线也可以接在这个上面来使用。好，现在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这个小工具的使用方法。
我们首先呢，把它可以插在电动车上面。插上以后呢，我们首先看一下插排上面的指示灯已经亮了，是吧？亮的就说明啊，这上面已经有电了。我们用它可以给电动工具供电，比如这些手电钻都是可以的。我们首先把这个电源插头给它插上，然后来测试一下，可以转动，是吧？然后呢，我们用它还可以给手机或者是充电宝充电，都是非常好用的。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充电宝插上去后呢，上面的指示灯我们看目前没有亮，等一下我们看已经亮了，是吧？亮的就说明可以给充电宝充电，而且呢它还可以给手机来充电。手机没有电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用这个东西，无论走到哪里呢都可以给它来充电。包括一些电动工具出门在外干活的时候，如果没有220的电源，其实呢我们也可以把它插在这个插排上面来供电来使用。大家感觉还有什么好用的方法，可以在评论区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